那 Hello，今天咱们这期视频，咱们说的是Copa Pure 这个鞋子实战之后的感受啊。之前其实有很多鞋子只拍了开箱，你像 Precope X， 还有像那个阿迪的99克啊，那个皮版的，然后还有一些我现在不能说那个鞋子啊，其他的我看看啊，亚瑟士的 AG， 还有很多鞋子现在都还没说。这个实战之后的感受，咱们之后再去排吧。所以说呢，今天主要是给大家说一说这个鞋子实战之后的感受。毕竟啊，阿迪今年出的这3个系列 X 还有猎鹰 Copa 这3个系列，大家的关注度都还是比较高的，并且我真的觉得今年的 Copa Pure 这个鞋子做的是很不错的。那首先第一个，咱们就来简要的概括一下这双鞋子我实战完之后的感受。如果说只用那么一个词来形容的话，那就是舒适啊。这个鞋子的舒适的程度是超乎想象的，或者说是反正现在 Copa 这个系列出到从19、20，然后呢21就是 Copa Sans， 到现在这个 Copa Pure 这个鞋子。这几代里面，应该说最舒服的是 Copa Pure 这一代。咱们今天就是来简要的概括一下这双鞋子实战之后的感受，并且和曾经的 Copa Sans 这个鞋进行一下比较啊。可以这么说 ，Copa Pure 这个鞋子啊是完全的进化了。Sans 这个鞋可能说是一个比较失败的实验品，就是这样的一种概括。那首先咱们就来看一下鞋子实战完之后，它的皮面有多大的改变。那如果说大家看到之前开箱的时候呢，这个鞋子的皮面上应该说还是比较干净的，没有这么多的褶皱。那现在实战完一场之后，你能够看到，凡是有褶皱的地方就都是牛皮的皮面啊，后面这个没有褶皱的地方就是织物的这个材料。那鞋子的这个牛皮在实战时候给我的感觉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鞋子的皮质是更有弹性的，它的这种包裹感更强，它的贴合感更好。那其实像袋鼠皮啊，其实也有一定的弹性，但是如果说啊你穿的是曾经的 Copa Sans 这个鞋的话，你会发现这个鞋子的皮面似乎弹性没有那么好。那这个鞋子的这种弹性，它的这种包裹感，我觉得是更加令人满意的，并且呢，这个鞋子下面，咱们之前开箱的时候说过，鞋子的皮面下面是有着一层薄薄的这个垫层的，这里面稍微的有一层海绵，和之前的这个 Sans 也不太一样 ，Sans 这下面是完全没有任何泡棉的。那这个鞋子呢，带给你的感觉就是在你保证了触感非常清晰的同时，它又增加了一定的舒适性。并且呢，因为增加了这一点泡棉，可以说给鞋子里面它是没有留出来太多的空隙的。像 Sans 这个鞋啊，之前的这个鞋子里面都是没有这个垫层的，就是只要是鞋头这一部分是下面是没有什么垫层的，只有这个两边有海绵。那这个鞋头呢，因为它的鞋子的定型的原因啊，所以说鞋子的里面会稍微的感觉有一些空隙，它和很多速度型球鞋感觉是一样的，因为这里面没有什么填充嘛，所以说呢，它对于这个脚型的要求可能也比较高。那在这个 Copa Pure 这个鞋子上面，我个人的感觉，这个首先鞋型定型上来讲，回归到传统了，就是呢更平更尖一点，所以说呢里面的空隙本身留的也不会特别多，然后下面因为有一层比较薄的海绵的填充，所以说呢整个的鞋子在脚趾这一部分它的填充里面的话，感觉是很饱满很扎实的啊，这个我觉得是很不错的。然后咱们就说这个鞋子的中后短和前面的这个衔接，在实战的过程之中，基本上你是感觉不到啊，说后面是你就能说踢球的时候就能感觉到啊，这后面肯定是织物啊或者怎么样，没有一种软硬之间特别大的差异。这种软硬之间比较大的差异曾经出现在 Copa 的19和20上面。如果说你穿过19和20的加或者点1，都会有这种感觉，它在足弓这一部分的硬度要明显的比前面和外侧都要硬。那这个其实是 Fusion Skin 加工的这种方法，或者说它的那种设计理念的问题。当然说
啊 ，Copa 的1920，包括 Sense， 包括现在这一代的 Pure， 它用的都是 Fusion Skin 这样的技术啊，就是说后半段就是反正是皮面再加上这个针织，它们俩缝制在一块儿，然后上面盖成热熔膜，这算叫 Fusion Skin。那现在的这个技术做得更加成熟了，上面的热熔膜可以做得更薄，所以说你会感觉到，哎，这前后之间的差异感就没有那么的明显了。啊，这个我觉得是不错的。那当然，其实这个 Fusion Skin，像这种差异感，其实在 Copa Sense 上面，结合的就已经很不错了。但是要提到的是 Sense 加 Sense.1那上面的这个，不管热熔膜怎么样，因为后半段的那种网布啊，或者说那样的那种织物的材料，它本身质感就不怎么地，所以说你会感觉后半段 Copa Sense.1会比较硬。那这个鞋子 Copa Pure 这个鞋子的整个的面料的这种过渡的感觉是很好的啊。然后就是这个鞋子的3道杠，这3道杠的支撑，你能够看到，这如果说我压的话呢，这个地方，哎，对吧？这个地方是脚外侧，它是有明显的一定的支撑的。但是我说实话，我也只穿了1场，这个鞋子老化也没有老化的特别厉害，所以说我不太清楚这个支撑在后期会是个什么的样子。但是反正我穿起来暂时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然后呢，就是要提一下这个鞋子的无鞋带的系统。Copa 这个系列用上无鞋带，从19开始到现在算下来，应该也有4、5年的时间了。说实话，就是每一代之间都会有更好的这种更替啊，或者说更大的这种进步。之前的 Sense 这个鞋子，其实它在这个鞋带的这个区域做的已经算是不错了。它保证了一定的弹性，然后呢，这个锁定也还是不错，并且加上这个 Sense 里面的这些就后跟这些泡棉啊，它卡你的后跟卡的还是比较死的啊。那这个鞋子呢，Copa 这个 Sense 这个鞋子，它的锁定我个人觉得没问题。然后呢，现在这个 Copa Pure 这个鞋子，你能看到的就是，哎，这鞋子里面有2块比较大的这种海绵，这个是我比较喜欢阿迪现在的这种做法的。这2块海绵呢，因为中间是一条缝嘛，这一条缝对于我这个可能说脚后跟比较突出的人来讲，这一段做的就很舒服，就没有磨脚的情况，你懂吧？然后呢，下面又是比较空的，就只有上面有2块海绵，然后呢，后跟的弧度是这个样子。反正我穿起来的话，没有觉得卡的特别死，也没有觉得掉后跟的这种情况。然后这个鞋子的鞋带的这个区域 ，Copa 的这个 Pure 的加上面其实和 Copa Sense 也一样，它的理念就是把下面这些地方尽量的覆盖成热熔膜，让它的这种弹性尽量的减小，然后呢，只保留你的领口这一部分的区域的弹性，这样你穿进去是能穿的。然后呢，前面这一段能够尽量的保证不会有太多的形变，这样的话呢，它的锁定啊，或者说它的这种压力就算是比较及格了。所以说呢，这个鞋子我穿着，现在还是比较放心的。我之前在 Copa， 我老的那个 Copa 是20加，就其实19和20是一样的嘛。20加那个鞋子，曾经有过一次穿那个鞋蹬地起跑的时候，那个鞋直接就顺出去了，就是后跟直接掉出来，然后就这个鞋就掉下去。所以说呢，后续在穿那个鞋的时候，真的有点不太敢再去比较猛的那种蹬地啊。但是这个鞋子现在来讲，我没有这种感觉啊，反正这是第一场，这后面我不知道老化之后会是怎么样，但是现在最起码它不会出现往后掉，或者说整个这个鞋子甩出去的情况，这个是我觉得不错的。鞋子的面料，我刚才说这个鞋子的牛皮的这个皮面还是很不错的啊。这个鞋子的牛皮的皮面其实要比 Copa Sense 的袋鼠皮要做的更好一些。如果说你要我从这2个之间去挑选的话，那我依旧会去挑选 Copa 的 Pure 这个鞋子。那这个鞋子的发力或者摩擦有什么样的区别吗？这个鞋子的发力的话，我觉得，其实球鞋的发力一直都是和每个人的这种个人的能力有关，但是呢，每个鞋子给你的持球部位的这种触感，或者说它的清晰程度是不太一样的，对吧？有些鞋子，这种像这个表面比较平整的，你持球的时候呢，会觉得，这个地方持球或者前面这个地方持球，感受都是比较准的。那这样的情况下呢，可能会对你的发力有一定的帮助，当然说可能帮助不是太大。那
那这个鞋子，我个人觉得就是这种持球部位是感受的比较清晰的，你本身看到这个鞋子的表面就是比较光滑，没有什么太多的多余的东西的。所以说呢，整个的发力的感觉，是比较准的。就只能是这么个形容的办法。然后呢，这个鞋子的摩擦，因为当时这个鞋子下地的时候，天气是白天下了一场雨，我们在晚上踢，晚上的时候没有下雨，但是场地是非常的湿的。那这个鞋子呢，在雨天或者说湿滑场地的情况下，面料的感觉，我没觉得说这个面料有特别滑的情况，没有说接到球之后，这个球直接从鞋面飞出去的这种感觉。所以说呢，这个鞋子我个人觉得。应该说摩擦应该还是能够让你满意的啊。如果说你要买这个鞋的话，应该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啊，这个是我的感受。那鞋子的面料上基本上应该就是这些，然后咱们说一说这个鞋子的大底。这个大底其实就是 Nemesis 17和18的这个大底。那这个鞋子呢，其实 Copa 应该是从19、20还有21，就是这个 Sense 的。SG 的版本就是钢钉的版本，它的大底应该好像用的都是 Nemesis 的这个大底。那现在 Copa Pure 在 FG 上也用上了 Nemesis 这个大底，也算是情有可原啊，也算是有一定的联系。那这个鞋子的大底呢，我个人的感觉，穿完一场之后，它的软化的这个程度是比较明显的啊。这个鞋子的前掌，它的软化的程度是比较大的。特别是在你刚踢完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前掌比较软啊。那这个鞋子啊，这放了几周之后，哎，这好像又有点稍微的回到这种硬的这个程度。那当然，这个鞋子多穿几场之后，前掌肯定会变得更软。那足弓这个地方的加强做的还是比较成功的，基本上不会觉得说足弓这个地方有什么弯折，这个我觉得也是不错。灵活性上来讲，包括鞋子的鞋钉，还有它的鞋钉位置的排布，都是我特别喜欢的，并且这种半圆形的鞋钉在人造草坪上的这种适应能力也是比较好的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鞋子的鞋底和 Copa Sense 之间的比较，你就能够看到这两个鞋子 Copa Pure 这个鞋子的鞋头明显的要比 Copa 的 Sense 要低很多。那这个 Copa Sense 这个鞋，如果你说你穿的话，你会觉得脚趾这个地方的上翘有点不自然，就是你每次穿的时候，你看到这个弧度了吗？一直是往上翘，然后呢，脚背这个上面的曲线都很平，所以说呢，这个鞋子穿起来有点板脚啊，这个是我个人的感觉。那现在的 Copa Pure 这个鞋子呢，回到了非常自然的这种弧线，我觉得是很好的，这个穿起来的感觉就很不错。然后至于说这个鞋子穿完一场之后脏不脏的这个问题，因为是雨战嘛，这个本身场地的灰或者说泥就不是很多，所以说呢，一场下来之后，脏的这个程度看起来还好。并且呢，这个大底因为也是雨战，本身就比较干净，所以说基本上是这个样子。那现在呢，咱们大概的就已经是介绍完我对于这双鞋实战之后的感觉了。Copa Pure 这个鞋只穿了一场，给我的感觉惊喜是非常大的。Copa Sense 这个鞋算到现在穿了也有4场了，我只能说我适应了这个鞋，但是你要说它很好，我觉得可能也不能这么样的形容，好吧？这个鞋子有一定的问题，当然说如果你有耐心的话，把它暖开，适应它，应该也还不错，啊，只能这么说。那现在的 Copa Pure 这个鞋子确实做的是很好的了，但是问题是在于现在的 Copa Pure， 我就算是我这1200买到了，但是在现在我看到的价格依旧是在1700、1800左右，就很难把这个价格压下来。鞋子是一个很好的鞋子，但是价格确实比较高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听到了很多的传言，说阿迪会在下半年推出一个更适合国内场地的 AG 的大底。我对这个也比较存疑。你也看到了 Copa 这一个系列，从19年开始，就是那个无鞋带开始推出了之后，好像加的这个级别上面就没有用过 AG 的大底。为什么？因为本身 Copa 的这个系列的鞋子的 FG 的大底，它的鞋钉已经可以算作是 FG、AG 通用的这种大底了啊。如果说加这个鞋子再用上 AG 的这个大底，我不太清楚为什么现在一直都没有这么做，有可能看起来不是很好看呢，有可能是怎么样，我不太清楚。那现在基本上是这个样子。
如果说你要等的话，有可能加这个系列是等不到 AG 的大底的。我个人的经验，我只能说 Nemesis 这个大底用在人造草坪上是能用的，好吧？有些人嫌这个，因为我们群里面的群友有穿这个鞋子嘛，有穿原先的 Nemesis 的，就是说有反馈说这个鞋子的鞋钉太粗，所以说呢，也有可能你穿着也会觉得这个鞋钉扎不进草地。但是在我这边的场地上来讲，这个鞋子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那本期的视频呢，基本上也就是这个样子。该说的也都说的差不多，该提到的也都提到了。至于说这个鞋子的话，我个人是非常推荐大家去尝试的。这个鞋子包括加，包括点一，后续如果说有好的价格的话，我也会去尝试，肯定是要比 Copa Sense 这个鞋要好得多啊，这个是我的感觉。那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呢，也就是这些了。如果说你喜欢本期视频的话呢，别忘了点个赞或者长按3连支持一下。如果说你身边的朋友有对 Copa 现在这3大厂里面唯一还有真皮的这个球鞋的话呢，感兴趣的话，你也可以把本期视频分享给他作为一个参考。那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就是这些，我是庆熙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